2022款哈弗 H9即将于9月份上市，我们提前拿到了试驾车，今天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静态介绍。为了让大家看起来更直观，我把我的2020款车型和22款新款放在一起，有一个直观的对比。新款车型前格栅包括下包围、雾灯都换了一个新的样式。不过自从这款车的申报图在网上实车曝光之后，普遍网友反响就是说新款车型不好看了，不如老款好看。前两天呢，还有人留言说它前格栅像换了一组暖气片，也有说像换了一组变压器的。我看了这个评论直接笑喷了。其实啊，实车效果看起来我觉得还是可以的，尤其我接触了2-3天之后，你看我从一个老车主的角度来看这款车，第一眼很别扭，但是看了2-3天之后，我觉得还可以。尤其它前格栅现在拉宽了，从那个视角看，我觉得它看上去车头好像更厚更敦实，再加上这个雾灯，其实豪华感是有了一点的提升。它这个车标也比原来的现在变得更大了。新款车型现在内置了行车记录仪，我老款的只是一个接口，还需要自己加装。动力总成没有任何的变化，依然是2.0T 加 8AT， 但传动硬件方面确实有了一点升级。官方表示它前驱的驱动轴和前桥的传动轴进行了加强，不过这点在我们日常用车的时候是完全感受不到的。车侧和尾部没有任何变化，尺寸也完全一样。这是22款，这是20款，后面看上去完全一样。但是22款车型后边多了一个拖车线束的接口，是这个13针的。现在新款车型它有了拖车资质。A 柱这个地方原来的扶手位置现在多了一个面部识别系统，这里也有，能识别到副驾，同时这里还支持一个手势控制的功能。这个面部识别系统主要包括疲劳监测、拨打电话监测，还有前排乘客的一个抽烟监测。如果我们在日常行车的过程中，它监测到你打哈欠了，比如就会车机系统会进行一个适当的提醒。如果前排乘客抽烟了，它会自动开启上面的天窗，就是向上掀起的这种，然后两侧也会相应的把车窗开启到缝隙，比较智能。它的车机系统现在进行了一个升级，换装了一个12.3英寸的大屏，原来两侧出风口的位置挪到了下方。前两天的视频，很多人留言说这套车机系统现在看上去有点汽配城的风格，其实实际看起来还好，我觉得豪华性是有了一定的提升，只是取消了下边的一些比如声音等实体按键。功能方面引入了腾讯的 3.0 的一个生态系统，现在可以使用高德百度双地图，还有这个车载微信。其他功能方面就没有什么大的变化了，一些常用的 app， 还有这里行车记录仪。最重要的是它现在反应速度确实比以前有了一个比较明显的提升。22款哈弗 H9还有一个手势控制功能，主要针对它的多媒体系统，然后靠上边这个摄像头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在扶手箱上方这个位置，然后一挥动手就实现了一个切割，是不是还挺方便的？这是新款 H9 内置的行车记录仪的画面啊，前面是我的车，整体的清晰度还是非常不错的。以上就是2022款哈弗 H9 全部升级的地方了，基本上给大家介绍的很全面了，然后回答一下这2天大家在网上问的比较多的问题。第一，好多人留言说在网上看到说 H9 的车长加长了，有说轴距加长了，其实并没有啊，除了前脸外观的变化，整个车身尺寸是完全一样的。其实这个说法呢，应该说是空穴来风，因为确实哈弗计划会推出一台代号为 P04 的中大型 SUV， 并且也是硬派越野，它比 H9 还要大。可能在网上被很多人误解为它就是 H9 的换代，其实并不是。但是它跟 H9 的定位完全不一样啊，大家可以小期待一下，大概1-2个月就会见面。第二，动力，22款车型依旧没有柴油的动力配置，这是我目前了解到的信息啊，并且以后很有可能也就没有了。还有就是 3.0T 加 9AT 的长城那套超级动力总成，H9 也是没有的，因为那套动力总成会用在坦克600上，很快就会亮相，于明年上市。它不会用的主要原因就是避免和坦克600形成一个竞争，因为坦克600的定价肯定是在它之上，30以上，我觉得会接近35的那样一个区间。整体来说 ，H9 从2015年到现在7年时间，经过了3次改款，到现在已经是一个非常成熟稳定的产品了。所以22款车型只进行了一个小的改款。所以如果你之前一直关注这款车，那么我觉得22款产品还是值得去考虑的。